大家好，欢迎回到麦子学院，很高兴大家收听我的 VR 点 JS 讲解，我是你的听讲师艾米。那么今天我将带领大家讲解一下 VR 点 JS 讲解的第七节，我们把它叫做 VR 条件渲染。好，条件渲染这一块相信对于大家来说并不陌生，说白了就是什么呢？我们很常见的 if 判断这一块。那么如果学过 Angular JS 的同学，绝对是没有问题，大家都应该知道。好，这个条件渲染肯定就是涉及到类似于 Angular 中的 NGIF，对吧？那 VUE 它当中就是 VF。好，那么围绕这一点的话，我们来做一个详细的讲解吧。这节我们最主要围绕这么五点来讲解一下。首先，我们就先讲一下最简单的指令 VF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再看它除了 VF 之外呢，还有 Template VF 以及 VShow、VElse。还有呢，在 VF 和 VShow 之间，它到底哪一个比较好一些？该什么时候该用哪一个比较好的这种的？然后我们再做一个简单的比较吧。那行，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什么是 VF。在字符串模板当中，我们可以下面这种方式来写一种模块块、条件块。比如说，如果它是真，那么行，我们就显示这一个；否则的话，它就不显示。那么这个开如果还。如果，然后后面是跟着一个条件，然后后面我们可以把它结束掉。那我们是可以像这样用模板字符串来实现这种功能的。那么就它到底这个 H1 到底显示还是不显示，屏幕上到底有没有这个 Yes，取决于我们这个 OK 的值，它是真还是假。那么其实在 VUG 当中，我们可以使用指令来实现这种同样的功能，直接就是 VF。好，V-F 的这一块，我们语法非常的简单，就像这样，直接在我们的 HTML 的开始标签当中，然后呢，把它变为一个属性，这个属性是 VUG 的一个指令，好，V-F，然后等于，然后后面写个 OK，那么如果 OK 是真，那么行，整个 H1 它就会显示，否则这是假的。好，那我们多说不计，我们看一个，在这里我们还是一样的，一模一样的这个例子，只不过是记住 VF。VF 这种指令，我们不能用到我们的实例的根目录下。比如说，我们的实例现在是 section，那我们不能把 VF 写到 section 这里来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如果它为假的话，那么整个实例都会消失，对吧？整个实例的根目录都会消失，那这就会将会影响到很多。所以呢，只能比如说我们是 section，然后呢，我们是在 section 里面的其他元素当中来进行使用。好，那么在这里 VF，然后 VF，好 VIF。然后后面我们跟着这样一个值，那么这个值我们一开始给它就是 true，好，我们这个笑脸的这一块一开始给它 true，那么过一会儿呢，5秒钟之后我让它变成了 false，好，5秒钟之后我们把它变成 false，我们看一下它会变成什么样的一个效果。好，现在在这里1、2、3、4、5，OK，5秒钟之后它就消失了，好，就这么。简单的一个小小的事例，那么我们会知道，VF 好，如果为真，那么行，整个标签一些显示，包括它本身，如果为假，那么行，它就不显示。OK，那么它到底是显示还是不显示，取决于它的这个值。好，现在我们来做一个实验，如果我们在这里让它是假，好，它一开始就不显示，到后面。我再让它变为真，我们看它会不会显示呢？好，我们刷新一下，1、2、3、4、5，好，我们发现它显示出来了。好，这个没有问题。行，我们先把它调回来。那为什么我们要做这样一个实验呢？我们回到我们的这个这里，我们简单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选择器啊，我们的 console，我们在这里看一下。好，为了看得清楚一些，我们把它调的一个适当的一个，我们调到1280吧。好，调到1280在这里，然后我们刷新一下，我们看，我们发现这一块它是存在这里的，但是当5秒钟之后，仔细看哦，5秒钟之后我们发现 section 空掉了，那么也就是说这个 VF、VIF 的话，它是直接是控制，它是这个元素是有还是没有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的 VIF。